612年，隋炀帝调集100万大军征伐高句丽，大军已经到达了现在朝鲜的首都平壤，可最终却为何以失败告终？战后，数十万隋朝将士被滞留在高句丽，他们的结局如何呢？本期视频，我们就用3维地图详细解读隋炀帝首次征伐高句丽。高句丽是西汉时期由扶余人在玄兔郡的高句丽县建立的政权，因此被称为高句丽。之后的很长时期内，一直处于历代中原政权的藩属之下。两晋时期，势力扩展到朝鲜半岛，并于427年迁都平壤，与南部的百济和新罗争雄，史称朝鲜三国时代。南北朝后期，高句丽改称为高丽，但两个名称并用，直至唐朝时期，史籍中才没有了高句丽的叫法。590年，高原成为了高句丽的首领，隋文帝册封其为平阳王。598年，高原率领万余铁骑侵扰辽西，隋文帝大怒，立即派遣第五子杨亮率领陆军，周罗侯率领水军，兵分两路进攻高句丽。结果，杨亮率领的陆军到达榆关，即今天山海关附近的时候，遇到雨季，导致道路泥泞，粮草供应不上，而且军中突发疫病，致使战斗力锐减。大军勉强到达辽水后，遇到了高句丽的频繁袭击，损失惨重。于是杨亮决定与周罗侯的水军会合。然而周罗侯的水军从东来，即今天山东省莱州市出海后，却遭遇大风，导致大量战船沉没。高句丽的水军趁机发起攻击，周罗侯大败。据隋书记载，此次战役隋军损失的兵力10之8九，而高句丽的伤亡却很少。但即使如此，高原依然惶恐不安，担心隋军再次来袭，于是连忙给隋文帝上表，自称辽东粪土陈元。隋文帝便趁机下令撤军。隋炀帝杨广继位后，于608年开凿永济渠。612年2月，他顺着永济渠前往涿郡巡幸。26日，他以高句丽不遵陈礼为由下诏征讨。他命令天下的兵卒不论远近，当年春天必须赶到涿郡集结，同时命令来护儿为水军统帅，所有水军在东来集结。为了打造强大的水军，他命令工匠们在大军出发之前，必须打造出300艘战船，工匠们只能日夜站在水中劳作，导致皮肤溃烂，腰部以下生蛆，死者10之3次。613年正月，所有人马集结完毕。此战征调作战的士卒共计113万，负责后勤保障的民夫更是达到了200多万。正月初2，大军开始出发。为了炫耀军威，隋炀帝将大军分为40个军，每天派出1军。40天之后，大军才全部派完，队列长达800余里，场面极为壮观。与此同时，来护儿率领的300多艘战船也从东来出发，兵锋直指平壤。2月，大军抵达辽水，并在辽水西岸列阵。此时，辽水东岸的高句丽大军早有防备，他们背靠辽东城，利用辽水的天然屏障，在东岸设防，阻挡隋军渡河，双方便在辽水两岸展开了对峙。隋炀帝命令工部尚书宇文恺搭建3座浮桥，以供大军渡河。这时，将领麦铁杖主动请缨，率领前锋开始渡河。然而，由于浮桥并没有完工，距离辽水东岸还有1丈多的距离，隋军只能跳入水中登岸。高句丽的将领见状，立即率领大军冲杀，双方便在岸边展开激战，隋军死伤惨重，主将麦铁杖战死，首战失败。隋炀帝命令何稠抓紧修复并加长浮桥。2天之后，3座加长的浮桥被放置在辽水之上，隋军便顺利地渡过了辽水。高句丽的大军奋勇抵抗，死伤了1万多人后，被迫后撤，退回了辽东城。隋军趁胜追击，将辽东城团团围住。就在这时，隋炀帝下发了2道诏令：其一，所有军事行动必须上奏给他本人，等待他的回复和指示，所有将领不得擅自做主；其二，如果高丽愿意投降，必须进行安抚和接纳，不得纵容士兵抢掠。同时，任命尚书右丞刘世龙为抚慰使，监督执行。由于辽东城的城防非常坚固，隋军奋勇冲杀了数次，才将城池攻陷。高句丽的守军只好举旗投降。然而，就在这时，戏剧性的一幕发生了。抚慰使刘世龙及时赶到现场，
他要执行皇帝的诏令，既然高句丽愿意投降，那就必须安抚和接纳。于是大军只能停止进攻，派人向隋炀帝请示，而高句丽则在隋军等待期间加固城池，调整防御。等隋炀帝接受投降的诏书到达后，高句丽的守军却拒绝投降了，于是双方只能再次开战。隋军的将士们只能再次发起冲锋，等到城池将要攻破之时，高句丽却故技重施，再次请求投降。接着抚慰使刘世龙及时出现，命令将士们停止攻城，大军便只能再次等待隋炀帝的旨意。如此往复再三，可隋炀帝依然不肯醒悟，致使辽东城久攻不下，隋军的将士们人困马乏，士气低迷，对辽东城的进攻便陷入了僵局。就这样，从2月一直拖到6月，隋朝的100万大军一直被阻挡在辽东城下，寸步难行。再来看水军的情况，来护儿率领的水军有300艘战船，装载着6万名将士，从东来出发，2个月后到达沛水，即今天朝鲜的大同江，在距离平壤60里处遇到了高句丽国王高原的大军。接着高原的弟弟高渐率领数百名敢死队前来攻击，隋军没想到高句丽会主动出击，被打得措手不及，将士们非常恐惧。来护儿却笑着说道：“我原以为他们会坚壁清野，等待王师，没想到他们竟然主动前来送死，那我便1日之内将其歼灭。”于是他命令儿子来整和部将费清儒率众迎击，高句丽大败，主将高渐被杀。然后他不顾水军副总管周法上的劝告，挑选4万精兵，准备攻打平壤城。高原则采取诱敌深入的策略，且战且退，一直退到了平壤城。隋军到达后，发现城门洞开，并没有大军防守，来护儿便率领大军入城。城内的街道上到处都是钱财和武器，来护儿便命令大军不准分散行动，更不准收集物资。大军到达一处寺庙后，遭到了高句丽的伏击，但很快就被打跑了。这时隋朝的将领们认为高句丽已经是强弩之末了，不必过于惊慌，于是便允许大军去收集街道上的钱财和武器。结果大军分散之后，却正中高句丽的下怀，他们立即出动，分割包围隋军。隋军被打得不知所措，而且无法立即聚集，死伤惨重。来护儿仅率领数千名残兵逃出城外，向军营撤退，高句丽的大军则紧追不放，一直追到隋军停泊战船的地方。这时他们发现周法上严阵以待，只好停止追击。之后来护儿率军返回，驻扎在海浦，不敢留下来接应其他隋军。再来看陆军的情况，一个小小的辽东城就将隋朝的100万大军阻挡在此，将近5个月之久。隋炀帝非常气愤，亲自赶到前线督战，并且斥责将领们不肯效命。接着他亲自部署作战计划，既然辽东城攻不下来，那就越过它，直取平壤。他命令宇文述和于仲文等人率领9军，共计30万人，从怀远镇和卢河镇出发，渡过辽水后，越过高句丽的诸多城池，直接向鸭绿江挺进，然后与来护儿率领的水军配合，共同攻打平壤。怀远镇的治所在今天辽宁省辽中区的辽中镇，卢河镇的治所则在今天辽宁省的锦州市。由于辽东城未被攻破，导致粮道不畅，于是杨广命令全军士卒携带100日的干粮前往，再加上武器和衣物以及炊具等物资，每名士卒负重达3担以上，根本无法承受。但是士卒们不敢违背遗弃米粟者立斩的命令，只能在晚上宿营的时候，偷偷地在木杖之中挖坑，将粮食就地掩埋，导致大军行进到半路的时候，粮草就所剩无几了。之后隋军到达乌古城，为了麻痹敌军，于仲文挑选了几千头瘦弱的马和驴放在大军的后面，然后率领大军继续东进。高句丽的将领果然上当，立即出兵袭击隋军的后部，可隋军早有防备，于仲文见状，连忙命令大军掉头回击，高句丽大败而逃，前往了鸭绿江。鸭绿江是高句丽的第2道防线，由乙支文德率军驻守。隋军追击到鸭绿江北岸的时候，乙支文德故技重施，亲自前往于仲文的军营诈降，并借此机会打探隋军的虚实。然而这次他却失算了，出
出征前，隋炀帝曾给于仲文等人下过一道密旨，内容是：若遇高原及以之文德者，必擒之。于是于仲文便将以之文德扣押。然而抚慰使刘世龙却再次出现了，他强烈反对扣押已经投降了的以之文德，要求将其释放。以之文德走后，于仲文越想越后悔，连忙派人将其请回，表示还有要事相商，同时挑选精锐骑兵准备追击。可是以之文德刚刚逃出虎口，怎么可能轻易返回呢？渡过鸭绿江后，他就烧掉军营撤走了。此时大军的粮草已经不足，宇文述便准备撤军，但于仲文却建议率领骑兵继续追击。双方相持不下时，于仲文怒斥道：当年周亚夫之所以为将，是因为决断在他一人，而现在我们人各其心，何以胜敌？出征时，隋炀帝曾命令于仲文节制各军，因此宇文述不便继续坚持，诸将只好按照于仲文的命令渡江追击敌军。以之文德进入隋营诈降的时候，发现隋军的将士们面带饥色，粮草肯定不足，于是他果断采取诱敌深入的战术，以达到继续消耗隋军粮草的目的。他且战且退，并且故意败于隋军，导致隋军1天之内7战7胜。就这样，双方在拉锯战的过程中渡过了柞水，即今天朝鲜的清川江，然后在距离平壤30里的地方依山扎营。这时以之文德故技重施，再次派遣使者诈降。由于隋军的将士们人困马乏，粮草不足，实在无法继续作战了，再加上平壤城极其险固，一时之间难以攻克，于是宇文述决定将计就计，下令全军撤退。为了防止高句丽偷营，撤退的时候他将大军编为方阵，果然一路之上，高句丽四面出击，不停地骚扰。7月24日，大军到达柞水，准备渡河。然而以之文德早已派人在柞水上游修筑堤坝，将河水拦截。等到隋军渡河之时，以之文德下令开闸放水，洪水便如猛兽一般倾泻而下，数千隋军瞬间被淹没。这时高句丽的大军从后面杀出，右屯卫将军辛世雄战死，其余各军立即溃败，纷纷狼狈而逃，死伤不计其数。最终宇文述和于仲文等将领率领的30多万大军，只有2700余人逃回辽东城，物资器械损失殆尽。至此，隋炀帝首次征伐高句丽的战役就以这样惨烈的结局收场了。而数十万隋朝将士则被永远地留在了高句丽的土地上。已经阵亡的高句丽将他们的尸骨修筑为金冠，羞辱大隋王朝；被俘的则成为了高句丽的奴隶，他们被安排与游女结合，生下的孩子依然为奴，终身供养高句丽的贵族和平民。唐朝时期，有中原人前往高句丽，隋人望之而哭者，便于郊野。642年，唐太宗派遣使者出使高句丽，数万名隋军战俘依然在世。他们看到唐朝的使者后，纷纷夹道而哭，但他们永远无法回到自己的家乡了。隋炀帝回朝后，下令将此战的主将宇文述和于仲文逮捕入狱。由于宇文述的儿子娶了隋炀帝的女儿，所以隋炀帝不忍将其诛杀，只是废为庶民，后来又被重新启用。而于仲文则在病重的时候才被释放，次年病逝于家中，享年68岁。抚慰使刘世龙则被斩杀，以谢天下。次年，隋炀帝再次征伐高句丽，那么他为何在与敌军相持之时突然宣布退兵呢？我们下期接着讲述。